因为他是这个右脚受伤。那个脚要把它垫起来。不可以抬脚啊，他脚受伤哎，脚回去又给他抬脚。水瓶重要的，热水 ，hot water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我是我是看一下，但是太阳近了，太阳近了。看一下，等没有水了。现在没有了。热水，热水，热水，保温了。快一点，你保温了。OK。好了，温暖自己心脏，心脏，心脏，对，温暖的开水，开水这个里面保温的，保温。全部払う。